我虽然做了一千年的人，但这千年来却过得浑浑噩噩，对待爱情更是糊里糊涂的，好像一天都没有活明白过。爱情可比做人难多了。叶明，你准备好了吗？你为什么不肯把过去的事情告诉我？究竟你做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事情怕我知道，还是我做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事情你怕无法面对？你怨我也好，恨我也好，我是不会告诉你的。以前你爱我，可以逆天改命，以命相赠的半颗夜明珠，可现在你却因为别人的爱情而放弃我。那个爱我的夜明已经不在了。于少白，但凡你对夜明还有一点恋爱，何至于今天？他长得那么帅，还那么有才，你怎么会不喜欢他呢？我看他就是被那老妖精灌了迷魂汤，一看你天天被他拿得死死的那样，我就气不打一处来。我劝你啊，少干那差人姻缘的事儿。只要是人和妖在一起，最后就四个字，离经叛道。我就想离经叛道。于少白本是凡人，是我让他死而复生，最后还因为我坠入妖道。我们仗着自己有无边的法力，以为可以逆天改命，但最后才发现我们也敌不过天命。我让他做了回人，好歹让他体会一次这人世间的情与爱。他们冤身相连，一损俱损，这是他咎由自取。你就这么眼睁睁看着于少白沉默，眼睁睁看着天下生灵涂炭吗？这千年来，爱的痛，爱的苦，但这就是情，令人不能自拔。有的会死，没有的，我生不如死。